猪肉九层塔是我最爱的泰国菜之一。首先，在一个热锅里加3汤匙的油，接下来加1个红辣椒和1个绿辣椒。在这里呢，我们应该要使用泰式的辣椒，可是我家附近的超市呢真的是没有，所以我就使用了别的种类的辣椒来做代替。再加入5粒蒜，把它们炒到这个空气里面都是辣喷喷、香喷喷的就好了。这个时候放进来1磅的猪肉，用大火炒到8成熟。加入2汤匙鱼露，2汤匙蚝油，1汤匙糖，搅拌均匀。这时我们的猪肉就已经熟了。最后我们放进来1把九层塔。那当然，这个九层塔呢，应该是要使用泰式的九层塔。可是呢，我真的是找不到。我家原本呢，这附近还有一家中国超市，可以卖到各式各样亚洲的食品哈。可是你知道怎么了吗？它关了。所以呢，如果你要是这个超市的老板啊，卖亚洲食物的，在我们家附近赶快开一家吧。在另外一个锅里呢，我们加进来半杯油，然后把它烧热，放进来1粒蛋。给它炸到下面和旁边都变成金黄色为止。一道菜呢，可以带给人许多的美好童年回忆。那这道猪肉九层塔呢，就带给我了许多美好在泰国时候的回忆。记得那时候放学啊，肚子饿了，最想吃的就是这道路边摊卖的猪肉九层塔哈，然后上面放一个炸鸡蛋，真的很好吃，美味无穷。所以我希望大家呢喜欢这个食谱，那别忘了订阅、按赞。